爱老婆的好男人都会给自己老婆这3样东西，点赞收藏，看看你的老公有没有给你。第1样，给他钱。我身边有一对模范夫妻，2人结婚20多年，家庭氛围特别好，虽然平时也有小吵小闹，但从没红过脸。为什么呢？就是人家老公把家里所有的财产都放在老婆名下，给老婆极大的安全感。但有的男人会说，我也想给老婆钱啊，但是挣钱不是件容易的事儿，我也是有心无力啊。对，挣钱不是件容易的事儿，但有一点你可以完全不费力气的给他，就是我接下来要说的第2样，给他安心。出门汇报行踪，手机没有秘密，帮他分担家务，凡事呢都跟他站在统一战线上，不给他敏感多疑的机会，让他跟你在一起就觉得安心踏实。最后1样就是给他未来，做工作和生活上的搭档，2个人一起努力，一起成长，相互感恩，相互扶持，用行动来向他证明你们会有一个很好的未来。但有些男人呢，既给不了面包，也给不了爱情，还总是让自己的老婆受伤，让他看不到生活的希望。赶紧反思一下自己吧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一个幸福的人。你们有没有发现话越多的人越在低位啊？你知道外面那个 green tea 啊，大家都知道 green tea 嘛，跟你这个 yellow face 比起来， green tea 比 yellow face 聪明在哪里吗？绿茶茶跟黄脸脸啊，就差在情商啊。你们去看一看，你们永远去跟那个3根毛的 green tea， 我告诉你，人家这个提供给你老公的情绪价值那高的杠杠的呀。啊，您呢啊，见面骂啊，背后骂啊，关着门骂啊，上到车骂啊，然后遇到孩子骂，你很辛苦欸。你们发现在吵架的时候，你的话很多很多，你本来应该做少奶奶的，结果呢，然后跟老师抱怨说，哦哟，我好可怜哦，我为这个家付出了很多很多。吵架话多都是蠢的，什么都暴露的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情绪管不住嘛，搂不住嘛。情绪管理好，你就处在一个心理高位。那种不讲话的有没有？很神秘的，你都不知道他在干什么的。这种处在心理高位的，至少基本他的情绪能够管理得好。我都在课程里面有跟你们讲得清楚，就是58堂课，让你看得透的情绪管理课，你就不用再买其他的课了，好吧？婚姻经营还是一样，就是一个自我提升。我不是袒护男人，我们老公要护着我。不护是因为你不够强，你强的时候他就护了，那时候你会感觉你老公是在扒着你，因为他不能失去你。我希望你们只要有什么婚姻情感上问题的，你觉得你的情商不高的，或觉得自己生活非常累的，包括了撒娇，为什么要撒娇？回到那个最初孩子那个状态的你，那时候是最舒服的。总之老师的课程就是希望你做你自己，怎么样做你自己，然后又不伤害到别人。你付出那么多干嘛？对啊，你只要图回报，你就也可能不见得回报了，但是有时候做多了会不舒服，那不要做呗。我的建议就是不要做，降低期待值。我们的一杯温美式说得好，就是降低期待值，好吧？这就是我给的建议。另外一个就是老师，我还要说一个事情，就是并不是我图回报或念叨这个东西，而是他在不断的强调2个家庭的付出要一致。才导出的这个事情，我再去强调这些事儿。OK， 好啊，那就少付出一点啊，这样就好了。人家要1000就给1000，小姑子没有要衣服，你就不要给啊，就这样就好了。明白吗？不用付出那么多你也不是一个，我相信你也不是一个要回报的。我也知道你愿意多付出，其实你的心是好的，只是说，如果对方不懂得领情，也不懂得什么样的老公才能幸福，这是一个因人而异的问题。每个人对幸福的定义和期望不同。以下是一些普遍适用的建议，无论你是头婚还是二婚，都可以参考。1. 情绪稳定。一个情绪稳定的老公是非常重要的。夫妻之间难免会遇到各种问题和矛盾，但是大部分夫妻之间能有多大的事儿呢？都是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儿，倒垃圾、马桶盖、晒衣服，还有吃饭、养孩子等等，无非也就是这些。如果在这些芝麻绿豆的小事上，对方不能控制自己的情绪，经常发脾气或甩脸子，那么家庭氛围会变得很糟糕，生活在其中的人会感到不幸福。相反，一个情绪稳定的老公能够更好地处理问题，不会轻易地被情绪左右，这样的家庭氛围会更加和谐。2. 见过世面。
一个见过世面的老公，能够拥有更广阔的视野和更丰富的经验，知道更多的人生哲理和生活方式。他能够引领你成长，给你提供不同的思考方式和解决问题的方法。他能够教你更多的人生经验和智慧，帮助你成为更好的人。3. 不盲目自信。一个不盲目自信的老公，知道自己的局限性和不足之处，他们知道如何与伴侣沟通、协商和解决问题。他们不会试图 PUA 自己的伴侣或套路伴侣，而是会用真诚和爱来对待他们。他们知道在待人接物上要特别的谦卑，把精力用在解决问题、实现共赢和让家庭往上走这上面。这样的男人通常具备更好的情感智商和人际交往能力，能够为家人提供更好的情感支持和帮助。选择一个合适的伴侣是幸福婚姻的基础，但更重要的是双方在婚姻中的沟通和理解。你们觉得在选你的另外一半，因为还没有结婚，选另外一半的话，你的标准是什么？至少你想一想，这个人值不值得托付嘛？值不值得托付有几个概念啊？第一个，他的经济的能力；第二个，就是他的性格上的；第三个，他是不是能够提供给你情绪价值嘛？还有一个就是有没有，也不要说是护着你啦，但是如果一个男人让他的家人跟你只能2选1的话，表示他处理不好你跟他家人的事儿吧。很多男人和异性聊上头了，才会看妻子哪都不顺眼，觉得暧昧对象怎么那么温柔体贴，妻子天天像个母老虎一样。其实你忘了，你爱妻子的时候，妻子也是温柔体贴的，是你给的生活改变了她，是你到处和异性聊骚不安分，才有了不断的争吵。你的妻子真的不好吗？你好好回头看一看，你做过家务，管过孩子吗？你之所以有聊暧昧的时间，是不是你妻子把你该承担的责任都承担了？她默默付出了多少？你倒好，别人动嘴皮子夸你几句，你就把老婆否定的一无是处了。是你老婆给你的爱，让你忘了你是谁了吗？女孩子谈恋爱有4个底线一定要守住。第一，对方让你帮他借钱或贷款，千万不要答应，无论他说的有多么真诚多么可怜，或者信誓旦旦的说爱你，一定会按时还你，都不要相信，所有风险都是你在承担，你很有可能会人财两空。第二，不要未婚先孕，即使你觉得这辈子就是他了，但没结婚就把自己陷入被动的状态，风险太高了。很多人都是在结婚的时候才看清真面目的。第三，坚决不能做第三者，就算你再喜欢那个人，也不能丢掉自己的尊严，到头来受伤的还是你自己。第四，不要相信热恋中的我养你，真的头脑发热放弃工作赚钱，哪怕现在他真的养你，对你承诺会一直养你，也不要放弃自己赚钱的能力，否则将来看脸色的是你，举步维艰的还是你，记住了吗？送给你们一段醍醐灌顶的话，无论是什么关系，如果对方给你提供不了情绪价值，给不了经济支持，更没有正面的陪伴，3样一样也不占，那你要他干嘛？懂了吗？买超曾经对张嘉倪是何等的宠溺啊，现在呢？没错，不被爱的时候，就算是大美女也一样，即使你是张嘉倪，是杨幂，是佟丽娅，是孙怡，曾经他们的眼里是那么的有光，到最后都是惨淡收场。故事的开始往往都是童话，浪漫邂逅一往情深，但结果通常如杨幂说的那样，结果都一样。所以女人一定要降低对爱情的期待，多爱自己，使劲的爱自己。别人的爱有则有，没有就没有，不期待不幻想。女人可以不聪明不漂亮，但一定要拥有翻篇和及时自救的能力，对任何事都不要有执念。看到这条视频的你，加油！妈宝男之所以会妈宝，并不是因为他很听话，也不是因为他孝顺，而是因为他不仅没有担当，还非常的自私。不信你们可以听我说完，看对不对？首先，为什么在你跟他妈发生矛盾的时候，他总是不分青红皂白的向着他妈？因为他妈给他出主意啊，并且都是向着他的，这点对他来说是有益的。与其说他向着他妈，倒不如说是他向着自己的利益的。第二，为什么男人明明知道你跟他妈妈住在一起会有摩擦，但他就是抵死也不搬出去住呢？千万不要听他说什么不跟老人住就是不孝顺这样的借口。
究其原因就是他没有责任，没有担当。你想啊，跟老人住在一起，谁最受益？是他呀。家务老人做，孩子有人帮忙带，他每天上班以外就没有什么事了。而且这些家务本来就是他该干的，但因为父母心疼自己的儿子，全都替他做了，于是他就一边享受，一边要求着你咽下委屈去孝顺他爸妈。这种行为表面上看似孝顺，说白了就是自私，把老婆当作婚姻中的一个牺牲品啊，这真的不叫孝顺，这叫不是东西。无论你们家那位怎么狠怎么坏，只要你努力做到这3件事，他都会怕。这是我做婚姻咨询20多年来总结出来的，建议你们点赞收藏。第一，减少情绪，做事果断。女人一定要学会嘴上少说话，心要狠起来。无论她做了什么事，都不要哭哭啼啼，更别去跟她讲大道理，没有用，她听不进去的。对于这样的男人，你的情绪只会告诉他你离不开他，不如把心狠下来，做点什么，告诉他我对你的爱是可以收回的。如果你不珍惜，别说爱了，渣都不给你剩。第二点，遇事别慌，学会抓住男人的软肋，只有敲打他的软肋，才能让他长记性。可能你会说，我也不知道他的软肋是什么呀，怎么办？你看他在意什么？钱、利益、名声、孩子，男人最在意的就那么几样。第三点，提升自我价值。男人为什么敢欺负你，跟你犯浑了？就因为他觉得你离不开他呀，他觉得他比你强，所以嫌弃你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必须要去提升自己的价值，一定要明白，你不是为了他提升，而是为了让你自己优秀，他才会觉得他配不上你。听懂了吗？我听过女人说的最拽的一句话，我觉得说的特别好，就是我不会拆穿你，更不会因为你把自己搞得很狼狈，我会不动声色地淘汰你，远离你。我向来只做选择，从不做教育。你有你的立场，我有我的底线。对不起，你 out 了。女人如果不管男人了，那这个男人一定会变得很惨。只要女人做到3不管，不管你的钱，不管你的手机，不管你的去向，你爱干嘛就干嘛。这不代表你有多大的本事，而是说明你很失败。你让一个对你掏心掏肺的女人变了心。你记住了，只有真正关心你、在乎你的人才会去管你。如果有一天他不管你了，那就说明你该滚了。夫妻之间但凡有这3个迹象，说明2个人缘分已尽，赶紧对照一下，看看你们有没有。第一，相互漠视，毫不关心，双方都变得不在乎了，不管对方遇到什么事儿，都是处于一种旁观者的心态来看待，既不发表意见，也不做任何的关心，跟自己毫无关系。自己有任何事也不想让对方知道，心里明白他知道了也没用。第二，无话可说，相互嫌弃，你们待在一起时间越来越少，甚至2、3天都说不上几句话，一说话就争执，吵完了也不解决问题，谁也不搭理谁，慢慢的就懒得再交流，不给对方好脸色。第三，长期分居，不愿联系，分开几个月，没有一通电话和讯息，也不再关心他几点回家，回不回家，一切都无所谓了。婚姻对你们来说只是一个名分而已，这代表你们双方对这段感情已经不抱任何希望了，也说明这段婚姻即将走到尽头。其实女人翻的不是旧账，她翻的是没有愈合的伤口，翻的是没有化解的委屈。有些事情你过去了，因为真没有扎到你心上，你当然不痛不痒。想要她真正的放下，除非有3种情况：第一，你从她的世界里消失；第二，大仇得报；第三，问题得到解决，并发誓不再犯。作为男人，看看你能做到哪一条。如果你一条都没做到，那你凭什么要求她闭口不提呢？再强势的女人遇到疼她宠她的男人，也会柔情似水。如果有依靠，谁不想做个小鸟依人的女人呢？你说她太强势不温柔，可好好和你说话你不听啊。家里还有一个更强势的婆婆和一个不作为的老公，她只能成为自己的避风港。我是白成刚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夫妻搭伙过日子的4个表现：第一，夫妻双方财务不透明；第二，没有共同的朋友，夫妻谁也不管谁，你玩你的，我玩我的；第三，不沟通，家里重要的事也不商量，只会通知一声；第四，你敢发脾气，他就直接怼你，没有关心和照顾。夫妻搭伙过日子最痛苦，钝刀子割肉，看似不疼不痒，但会把你的希望和热情全部都给消磨掉。
我是白胜刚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男人背叛家庭后会真心回归吗？其实在他选择出轨的那个瞬间，他的真心已经没那么值钱了。至于回不回归，真不真心，那就要看夫妻彼此价值的平衡度了。所以我劝各位原配妻子，不要去纠缠他还爱不爱你，心里是不是只有你一个人了。他都已经做了背叛你的事儿，纠结这些就是折磨自己。如果这个男人对你来说价值很高，而且你们原本是很幸福的，那咱们就想办法抓紧掌控，把他拉回来。如果说他没什么价值，你们还没有孩子，那你要他干嘛呢？能让男人真心回头的唯一办法，就是抓住他的软肋，狠狠的让他长记性，只有痛了怕了，才不敢犯第二次。我接了成千上万个麦，很多人问我，白老师，我和我老公吵架，刚开始我不想理他，就是希望他来哄哄我，后来他还真的不理我了，我很生气。但为了这个家，我低声下气的对他好，甚至舔他，但他还是没理我。我实在气不过，我就把他拉黑了。他竟然到现在都没有任何消息。老师，我要怎么样挽回这段感情呢？你做了一大堆舔狗的动作后，拉黑了对方。我想告诉你们，没有占据心理高位前，不要耍大牌，以为自己耍耍小脾气，对方就会回应你，哄你。你以为你们还在谈恋爱啊？必须要知道怎么去经营婚姻啊！我常说，男人对待感情，就像他去一家公司应聘，应聘前他会花很多时间打造自己的外表谈吐，研究公司怎么样才会录取他，连主考官要问的问题都会准备好答案，为的就是能够进入这家公司。一旦他被公司录取后，那心态就不一样了，因为他不会每天想着穿新衣捯饬自己，用200分的力气表现给领导看，而他想的是，我要开始拿工资了，我在这家公司能够得到什么回报呢？你想想看，如果这家公司没有高薪资，挣钱管道不通畅，环境也不咋地，没有成长的发展机会，老板还整天挑你骂你，你会待在这家公司吗？如果你要让一个人好好待在你身边，珍惜你，首先你要让他在得到你时是过关斩六将，他得之不易就会更加珍惜。其次，谈感情你得想清楚自己有什么条件吸引他待在这里，而不是想着对方会无止境的满足你。他有赚钱的本事，你有没有提供情绪价值的能力？他有乱搞的本事，你有没有拿到证据的本事？你有什么是无可取代的价值？没有筹码还乱逼逼，刚好给了对方离开你的借口。花点时间把自己的高位能力培养起来，不要在自己没有优势没有话语权的时候给对方立规矩，你会把自己搞得非常被动。没有筹码，要么忍，要么装，要么培养能力找筹码。只有你展现的能力，好的表达情绪的方式，和他家人共处的手腕，甚至给他工作上的建议，他就会永远都在追逐那个更好的你，自然就离不开你了。不要因为家庭主妇的身份或一个渣男，让自己变得没有独立的思想与心智，没有自己的生活空间，甚至没有朋友，没有属于自己发自内心的喜悦。你会失去其他美好的关系，例如亲子关系、朋友关系、同事关系，还有和自己的关系。即便你发出了所有的愤怒，你以为就能消灭心里的不甘与痛苦吗？最终你会发现，在这个过程中迷失了自己。你有机会做出更好的选择，必顺着你的本能发泄愤怒，或被恐惧、愤怒所左右。无论你再怎么做，总有人伤害你、不理解你。我们所能做的就是赶快成长起来。当你自己成为一道光的时候，黑暗与无尽的内耗才会离你而去。如何跟一个情绪负面、说话又伤人的人相处？首先你要知道，那是他们的局限性，伤害你的不是一个人，而是他们脑子里一团乱七八糟的想法和失控的表达方式。那是他们的小我在说话，小我限制了他们的心智，让他们想起了过去的伤害，就把这样的伤害转移到了最亲密的人身上。你应该同情他们跳不出自己的局限性，那么顽固的话，当然你就不会被他们的局限性伤害。这就是谁痛苦谁改变，不是因为对方不改，而是他们真的没有能力。而你若是愿意改变，你将获得成长的喜悦和更宽广的心，那就是善待自己，爱自己。如果你的婚姻遇到了热暴力或冷暴力，可以让我帮帮你。
知道男女最大的区别吗？女人讨论问题的时候都是说，我嫁给了什么样的男人，这个男人如何的宠溺我，而男人只关心一件事，那就是他的目标。想让你走时可以发狠，想用你的资源，要你照顾家庭时可以发嗲，可以用你来打发。女人啊，你什么时候知道你想要什么，而不是只想着这个男人的时候，那就是幸福的开端了。你们猜一猜这个杯子有多重？几斤几两？其实这个杯子的本身有多重并不重要，而是看你拿着它有多久。1分钟还行，1个小时手会酸会痛。如果一整天都拿着这个杯子，估计整个手就会麻木无力了。杯子的重量没有改变，但你拿得越久就越沉。生活中的压力和烦恼也是一样，你稍微想一下没问题，再想久一点就开始痛了。如果你一整天甚至一整个月都想着你的痛苦，那你将瘫痪到什么都做不了。只有当你放下杯子的时候，你才能走得远，走得稳。老公，你不要忘记哦，你指责一句5000块哦，你现在已经欠我15000了哦，又指责一个2万哦。OK， 这样子离富婆的目标越来越近，这不是意外收获吗？是不是？其实他有点套路我。你不要笑我。他还给我写的情书，写什么，反正各种舍不得。1个月后就结婚了。结完婚就经常吵，被 PUA 的很严重。怎么样 PUA 你啊？结完婚的第一句话跟我讲说，以后不准有男性朋友。他说他都没有男性朋友。那是你啊，你没魅力啊！这世界上就男人跟女人，那怎么整啊？因为他说他没结婚之前，他各种妹妹很多啊。结完婚之后，比如说我很要好的妹妹啊，以后结完婚我都只跟她老公联系，感觉她很没有安全感吧。那我是做销售方面，我是需要应酬，或者说我还是想要我有自己的朋友圈，想要叫点朋友来家里，女性朋友也好。但是他就是觉得说，你一个女的为什么要喝酒？20-30岁的孩子，他是怎么样？是完全不知道自己是这么落后。我一方面觉得自己是不对的嘛，但是一方面我又想要顾及这个婚姻，变成我对这个婚姻我很疲惫，我不知道要怎么做可以改变他的想法。他还在我车上装监控，我跟我闺蜜在车上的聊天视频。我闺蜜跟我说，他们男的出去找有什么，反正他要敢找我们就敢离婚，那反正他们出去玩啊，我们也去夜店玩啊，就被录到了。是我老公居然把那个录下来当证据啊，然后来说我就是要出去出去玩夜店玩什么，可能是担心你，可能怕失去你。其实这样的方式是会让对方窒息的。怎么样去面对这样的一个老公？你们如果没有反抗，其实在男人眼中这就叫什么？这就叫跪舔，跟跪舔没有两样，因为他会以为你喜欢这种感觉，这是一个所有问题的关键。因为在什么你的另外一半的眼里认为你与人为善，你也不敢说什么，你一个坏脸色都不敢使啊。婚姻的经营是这样，先调教再满足。老公，如果你再犯的话，你要转给我5000哦，要不要？转个5.20或转个0.52，找一个1块钱的红包，不痛不痒，怎么调教啊？因为如果他说好，表示他真的愿意改，因为他是真心实意的愿意借由这样的一种惩罚的方式去改掉自己，去 PUA 你的习惯。但如果没有嘞，我就转给你一个小红包了，5块钱。那有什么用呢？不痛不痒有什么用呢？那要转多少？这红包是多少？因为你一定要让他，根本就是让他记住这个是一个教训，而不是随随便便用嘴来骗我。我回来指责我应该要怎么说？又指责一个2万哦，你去看谁皮厚啊？你干嘛了？他说的话你都听得进去，你说的话他当你放屁啊？老公，你赶快认真听我讲，2万转来再说。那他要是说一句我没钱了，那你就闭嘴。你如果没有本事给我钱，你就闭上你的嘴，明白吗？ OK， 这样子离富婆的目标越来越近，这不是意外收获吗？是不是？你没有心理高位，你怎么样跟对方讲你都没有用。所以多多你要开始学习很多东西，包括交流的能力，包括去调教的能力。如果你没有做这样的能力的提升，你注定就被他什么 PUA 啊。女人最高级的自律，不是健身，不是理财搞钱，是不允许烂男人留在她的生命里，一刻都不留。她绝不会浪费生命在跟渣男好，她
字筛选，不改变任何人。你还受母情节养男人，你的苦是因为你跟垃圾纠缠。说的难听一点，远离淘宝都来不及了，你还紧追着不放，跟烂男人纠缠，保证你的财运不佳，情路坎坷。爱你入骨的男人一定会有这3个表现，这里是装不出来的。你只要记住一个原则，那就是爱你的人的表现在于他的行动上，而不只是在嘴上。这些行动可以分为3点，现在帮你顺一下。第一，男人对你动了真情，那他一定会拒绝和异性暧昧。从心理学角度来说，一个人若和另一个人处于亲密关系当中的时候，那么他很难再和别人发生情感上的连接。当一个男人真的爱你，那他会主动的为你拒绝诱惑，因为爱你，他就有了软肋，他容不得你受一点点伤害。因为爱你，他就害怕失去你，而他不可能会冒着失去你的风险去换取那一点点的欢迎。第二点，爱你入骨的男人会对你绝对的信任，他在精神上、心理上很大的程度都能依赖你。比如他生活中的90%的时间和精力都和你有关系，他不可能只是在嘴上说说我爱你，他一定会把爱你的这件事情落实到行动上。节日纪念日的礼物和仪式感，他一样都不会少。他会给你高质量的陪伴，会倾听你的心事，会替你排忧解难。第3点，也就是非常重要的一点，爱你入骨的男人可能没有那些渣男那么油嘴滑舌，他们可能不会说什么浪漫的情话哄你开心，但是他的爱在细节上却体现得淋漓尽致。细节是不可能撒谎，比如他怕你着凉，半夜给你掖被子，比如你几个小时没回信息，他会担心给你打电话，再比如他会带你去见他的朋友，进入他的圈子等等。总之，真正爱你的男人你是一定能感受到的，他满眼都是你，也装不出来。如果你很长时间没有感受到被爱了，就说明你们的感情处于被消耗无滋养的状态，这也恰恰说明你只是在自我欺骗而已，你懂了吗？30岁以上的普通女人做到这3件事，人生直接开挂。第一，别把喜怒哀乐都写在脸上，小心被人当成活体表情包。刚认识的人不会真正关心你的悲欢离合，所以别像个怨妇一样到处诉苦。工作是你的立身之本，其他糟心的人和事别太上心。记住，你的实力决定你的话语权，长篇大论的大道理等自己强大的再说。第二，别去讨好别人，也别想着改变别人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小宇宙，3观不同不必强融，跟人起冲突点到为止，别浪费口水。第三，委屈了崩溃了也别找人倾诉，别人不会心疼你，只会看笑话。伤心可以，堕落不行。收拾好心情，继续前行。崩溃中治愈的女人才是真正的狠角色。一级女人和高级女人的区别其实就差这2个字儿，距离。有些女生一遇到喜欢的人就完全失去理智，被情绪牵着鼻子走，这样的女生真是让人担心，因为她们太容易受伤了。真正的高级女人，她们对待任何人和事都有自己的一套标准，她们理性的思考，不会被一时的冲动所左右。这样的女人，她们和男人的关系始终掌握在自己手中，想靠近就靠近，想远离就远离，让男人完全无法抗拒。你说一句谢谢，就能让高级女人心花怒放，但她们依然保持着那份从容和优雅。她们明白，婚姻是一场合作关系，不是单纯的为了爱情。不同的男人有不同的需求，底层男人为了延续香火，中层男人寻找得力助手，上层男人希望找到强大的队友，而渣男就是为了找一个能帮自己省心的人。在一段长期的关系中，清晰的自我定位和对方的需求很重要，这样我们才能避免不必要的麻烦和不必要的期待。你明白我的意思了吗？记住，高级的女人随心所欲不逾矩。如果你已经嫁错了人，暂时又不能离婚，那么如何让自己不再受罪呢？以下3个自救方法或许能帮到你。首先，把老公当作普通朋友相处，不要再把他当成老公或你的专属品，更不要想着去改变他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性格和习惯，试图改变别人往往会让你失望。与其自寻烦恼，不如接受他本来的样子，减少不必要的争执和冲突。其次，利用他的价值。
如果他在家庭中有一定的贡献，比如挣钱或做家务，那就好好利用这些价值，同时避免陷入无休止的争吵中。如果问题难以解决，可以暂时搁置，有时候不解决也是一种解决方式，避免让误会加深，保持冷静和理智，这样才能更好地应对婚姻中的问题。最后，请管好你自己。婚姻已经选错了，那一定要选择正确的生活方式，不要整天围着老公孩子转，要懂得关注自己的事业、工作、兴趣爱好，改变自己，提升自己，让自己变得更优秀，这样才能让他们刮目相看。同时也要明白，你不是孤独的，有许多女性都面临类似的问题，要学会从中找到支持和鼓励，互相分享经验，共同成长。总之，婚姻不是生活的全部，不要让自己受罪。通过以上3个方法，调整自己的心态和行为，让自己变得更强大、更有价值。记住，改变不了别人，那就改变自己。不起放不下，你还在那边叨逼啥呢？还不赶快想办法呀？哦，是不是？当你的嘴巴比脑子快的时候，你就要吃亏了。好嘞，家人们。哎呀，我今天这是希望从每一个案例当中能够跟你们聊一聊婚姻啊、情感啊，还大一点聊一聊人生，好不好哦？所以我要说了，你的实力决定你的话语权。说真的，你的实力决定你的话语权。你长篇大论的大道理，等你自己强大了再说。这个强大有2个部分。你的钱不多，你就别去批判说什么赚钱有什么了不起。你在婚姻里面，你不够有本事去离开一段感情，你就不要去挑剔跟什么骂人，这都叫做什么？实力决定话语权。来，我们打一波，实力决定话语权哦。没实力，不管感情的，男人最抵抗不了什么样的女人呢？有人说，凡是恋爱老手的女人都没有一个善终的。其实我们需要学会用男人的思维去谈感情，这里有4点建议给到你们。首先，不要过于频繁的与对方分享琐碎的日常。你会发现，男人在与你相处时通常表现得很热情，但离开后他们可能会将注意力转移到自己的事情上，不像你一样时刻的保持联系，这是很正常的现象。其次，在吵架时不用急于求和，有时候给彼此一些时间和空间去冷静下来是最好的处理方式。如果你能沉得住气，那么他可能会变得更加焦虑，从而更加的重视你。第三，处理大事时要坚决，而小事则可以放宽心态。男人通常不会因为小事而争吵，所以当你发现他们愿意为你付出经济上的价值时，一些小事情就不要过于计较了。第四，保持自我。男人通常更关注自己的需求和欲望，而不是单纯的对你好。你了解并且尊重这一点，不要总是为了迎合他而失去自我。最后，不要把爱情当作生活的全部。男人在热恋后可能会将精力放在工作、个人兴趣或者赚钱上，所以不要让爱情占据你生活的全部，要保持自己的独立和追求。总之，用男人的思维去谈恋爱，并不意味着失去自我或变得功利，反而它可以帮助你更好地理解男人，而使你与他建立更健康、更长久的关系。你学会了吗？记得在恋爱中保持真实与真诚，这样你才能获得真正幸福的爱情。一个已经离开你很久的人，突然又回到你的生活，你想问这个人还值得信任吗？我无法为你做出决定，但我可以告诉你，这种感觉如同一场漫长的雨，你在雨中行走，突然有人夺走你的伞，你全身湿透，只能等待雨停。那种绝望，只有经历过的人才能真正明白。然而在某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你坐在一棵大树下，微风拂面，一切都显得如此平静。突然有人问你，你需要伞吗？这种感觉有点奇怪或多余。这个世界充满了荒诞的故事，比如在炎热的夏天送去棉袄，在寒冷的冬天送去扇子，这些都是不必要的，甚至是多余的。经历过孤独和苦难之后，你可能不再那么渴望有人陪伴，因为你知道，与其在不适合的人身边浪费时间，不如一个人去享受那份自由和宁静。所以当那个已经离开你很久的人回来时，你可以选择接受，也可以选择拒绝。无论你做出什么决定，都要记住，最重要的是要尊重自己的感受。
为什么你老婆变了？为什么她不再管你了？因为她已经活明白了，你已经不配她管了。曾经她管你是因为她的心思全在你身上，她想让你好，想让这个家好，可你非但不懂感恩，还把她对你的好当成一种束缚，一种约束，甚至让你感到厌烦。曾经她对你好，你却感到无所谓。曾经她对你掏心掏肺，结果换来的却是你的狼心狗肺。曾经她无怨无悔的跟你吃苦受累，结果换来的是撕心裂肺。这种人就是活该自作自受。你是一步步把自己的女人逼成了活明白了，现在她的心里面你已经不配她管了，她现在只想怎么把自己身体养好，怎么让自己开心的活到老。至于你，有你也行，没你也罢，多你一个不少，少你一个也不多。家人们，你是那个活明白的女人吗？还是你还在经历这样的痛苦和失望呢？生活不易，且行且珍惜。希望我们都能够学会珍惜眼前人，不要等到失去后才后悔。